跟什么东西拉瑜伽？然后他大概在讲的就是说，一对被迫，就是等于是被迫，这样被迫不离的那种。然后会时常出现，让这首歌的原因是因为，是当初跟我的女朋友是在重考班时候认识，可是理论上在重考班应该是不能谈恋爱，就是在重考班里面应该是要专心念书，然后应该是要把所有基础都学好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就是爱情才有谁知道，所以那个时候就是在重考班的时候还要讲，就是像这两个相爱的时候，就是让我心里很纠结的感觉，所以这就是我今天很想要学到这首歌。我突然觉得我来听爱情故事的，好，我们欢迎这个心念有真。黄志豪的表演。
有吗？在哪里？你们要挥手一下。没有看到。所以你那个话有跟你一起？有一点点。你那个话有跟你一起考台大吗？哦，对。哦，果然，短暂的辛苦是有那个分开是有用的。对，谢谢。对啊，那谢谢我们这些师好的表演，谢谢。那下一个我们欢迎孙盈瑜。